北上大结局，直到马思义被坑，才明白马奶奶当初坚持入股运船。马思义蹲在运河边啃冷馒头那幕，看得人心里直泛酸。这丫头打工攒的零钱被水冲走时，裤兜里掉出来的股权书像巴掌似的拍在观众脸上。当年街坊们笑话马奶奶老糊涂，非要把棺材本砸进谢家破船里，谁能想到这张泛黄的纸片最后成了孙女救命稻草。这剧最扎心的地方是把普通人的活法拍出了兵法味儿。马奶奶拿搪瓷缸子往桌上一蹲，比诸葛亮摇羽扇还狠。老太太早看透运河边的生存法则，谢天成的货船看着破，却是拴住街坊的锁链。周艳林的饭馆瞧着红火，台风一来就得漏雨。自家老宅子虽旧，房梁里藏着的房本才是真靠山。有场戏特绝，老太太拿擀面杖戳地砖，听声儿就知道底下埋着防潮层，这哪是过日子，分明是排兵布阵。马思义被亲妈坑那段，弹幕都在骂吸血鬼。可细想，这妈也是可怜人，离婚后带着儿子住地下室，养红闺女跟着奶奶有房住。她不知道的是，马奶奶床头铁盒里锁着的不是存折，是20年前老房拆迁时换的运河码头股份。老太太当年死活不搬楼房，非拿拆迁款换货船股权，街坊都说她傻，现在看这才是真精明。房子会塌，船能翻新，运河边的地皮才是硬通货。谢天成卖船那天，船板劈碎当柴烧的镜头特讽刺，火堆里爆出的火星子，跟当年马奶奶在股权书上按手印用的印泥一个色儿。这老船老大蹲在码头哭成狗，哪想得到10年后运河搞旅游开发，他当年拆船分的铁板被游客当成老物件高价收走。马奶奶中风前念叨的船载人载原来不是说货船，是指股权书这艘不沉的船。最让人拍大腿的是周艳林家的戏，罗之梅通马桶上热搜那事，看着是意外，实则是马奶奶布的局。老太太早看出周家饭馆缺话题，故意当众说破屋顶漏雨，逼着明星媳妇放下身段干活。这手苦肉计比营销公司还狠，愣是把过气明星炒成网红老板娘。所以说啊，运河边这些老太太个个都是民间战略家。马思义蹲在运河边啃冷馒头时，兜里掉出张泛黄的股权证明书，纸页被泥水浸湿的瞬间，谢天成货船投资协议几个字晕染开来。这张6年前马奶奶坚持签下的文书，此刻正随着运河的浊浪上下沉浮。事情得从3天前那场暴雨说起。马思义打工的早餐摊被淹，装零钱的铁盒飘到河中央。他趟水去捞时踩到青苔，整个人栽进水里。湿透的衣兜里除了泡烂的工资条，还有邻居们偷偷塞给他的低保申请表。自从马奶奶中风住院，花街6户人家已经替他垫了3个月医药费。时间倒回2019年夏天，运河边的槐树上蝉鸣震天，谢天成攥着计算器挨家敲门换1000吨大船，年底分成翻，其他5户盯着墙上京沪高速开通的新闻，手里的蒲扇越摇越慢。只有马奶奶端着搪瓷缸子，从枕头底下摸出存折，我家按劳比例根。当时没人理解这老太太图啥，谢天成都说了免她份子钱，分红照拿，街坊们也乐意帮衬孤儿寡母。可马奶奶偏要掏空家底，连给马思义攒的大学学费都压在货船上。周艳林蹲在自家饭馆门口剔牙，老太太这是怕占便宜被戳几两股吧。转折发生在高速通车后，谢天成的货船从月入2万4跌到倒贴油钱，最惨时连船员的盒饭都赊账。有回马思义撞见他在码头抽闷烟，脚边堆着20多个空啤酒瓶，其中3个印着贺千吨货船首航的金字，漆都没掉干净。马奶奶的危机比谢家来得更隐晦，她开始忘关煤气灶，有回烧水差点把厨房点了。中医说是中风前兆，建议住院观察。可缴费单上的数字让马思义手抖，
比当年入股货船的钱还多3倍。他瞒着奶奶去周艳玲店里端盘子，抹布底下压着模特公司的签约合同。最诛心的是马思义亲妈的出现。这女人踩着细高跟闯进病房，香水味呛得监测仪直叫妈。小姨弟弟要上私立学校，话没说完就被马奶奶的搪瓷缸砸出门。当晚马思义躲在运河桥洞数钱，28张100元钞浸着油烟味，这是他替母亲还债的第3个月工资。谢望和偷摸退学那晚，翻墙踩碎了马奶奶的腌菜坛子。17岁的少年攥着商业计划书，手电筒光扫过刷题营3个字，等我从北京挣了钱，把您和思义接去住楼房。马奶奶蹲着捡酸菜，突然把坛底压着的存折拍他怀里，拿着，算你借我的。这份存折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马思义在母亲催债电话里崩溃，奶奶连棺材本都给了谢家。他不知道的是，存折密码是他的生日，取款记录停在入股货船那天。马奶奶早把养老金换成货船股份，防的就是亲妈来吸血。货船成了花街最讽刺的纽带。谢天成卖船那天，6户人家蹲在码头分铁板，船体切割的火星子溅到股权书上，把永久分红权烧出焦痕。马奶奶坐轮椅盯着火光，突然拽住周艳林的裤腿，小周啊，你家厨房漏雨该修了。这没头没脑的话，半个月后显出威力。周艳林夫妻吵架要离婚，马奶奶一个电话叫回在外拍戏的罗之梅。当红女星裹着围裙在厨房通下水道时，摄像机正对着她通马桶的背影。第2天热搜炸了，流量反哺饭馆生意，周家因此熬过倒闭危机。马思义直到奶奶中风才懂这些弯绕。病床前的监护仪滴答作响，像在数落他的愚蠢。当初要是听劝不去打工，奶奶就不会熬夜糊纸和攒钱；要是没签模特合同，就不会刺激奶奶冒险炒股补窟窿。最痛的是发现低保申请单背面，马奶奶用颤巍巍的字写着房子留给小易，租金抵药费。运河边的槐树又落花了。马思义攥着烧剩的股权书残叶，看谢望河的货船变成观光游艇，船头谢季货运的漆没铲干净，在夕阳下泛着金边，像极了当年马奶奶端出的那缸子凉茶，茶叶渣沉在底，甘甜浮在上面。马奶奶咽气前攥着搪瓷缸子的手，最后松在孙女的低保申请单上。这单子她藏了3年，背面用铅笔写着6户邻居的名字，每家给马思义店的医药费，老太太早拿房租偷偷还了。护士收拾遗物时，从假牙盒里摸出张泛黄的运河规划图，红线标的位置正是现在观光码头，日期是马思义出生那年。这句最绝的伏笔藏在槐树花里。当年谢天成在树下吹牛说要换大船，飘落的花瓣刚好盖住股权书的风险提示条款。后来马思义在树根底下挖出个铁盒，里头装着奶奶年轻时当船娘用的缆绳扣，铜锈底下刻着流水不腐，正是老太太的人生信条。周艳林现在见人就吹自家是网红店，却绝口不提后厨冰箱贴着马奶奶写的菜单。那皱巴巴的纸片上不光有菜价，还标着哪道菜利润厚，哪道菜能带客源。有回卫生局来检查，老周差点把这商业机密当废纸扔了，幸亏老婆眼尖认出马奶奶的字迹。谢望河的观光船天天放纤夫的爱，歌词里妹妹你坐船头被他改成奶奶你长舵头。游客听着乐，只有马思义知道这是唱给马奶奶的。船头供着个搪瓷缸子，游客往里扔硬币许愿，殊不知这缸子真救过命。当年谢家货船遇险，马奶奶就是用它舀水撑到救援。拆迁办最近又来量房子，马思义攥着股权书不撒手。测量员拿激光仪扫房梁时，红光恰好照出当年马奶奶用炭笔写的打死不搬。街坊们现在才回过味，老太太哪是倔，分明早料到运河要搞文化保护。当初笑他傻的人，现在排队求着用楼房换他家老宅的边角料。
马思义把古泉书残页裱进相框，挂在老宅堂屋。阳光透过窗棂照在胶痕上，永久分红泉几个字影子投在八仙桌，正好盖住奶奶常坐的位置。门外运河货船鸣笛声飘进来，听着跟20年前谢天成开船的汽笛一个调调。